现在这个场景呢，预计要弄出大概60到70年代三重的豆干厝妓女院的街道。三重的豆干厝，它是很多，那边是很多外来客，所以它很多都是违章建筑。选到了这个场景呢，它是一个眷村，因为它的建筑物太一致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整个门面要大改变。但是我们又盖的不要盖得很整齐，它的盖的时候呢年代不一定，有的人会偷偷往外盖一点。有的是早期盖的是比较内缩一点的，那这样呈现出来就会觉得会比较复杂，但是复杂中会带着一个不协调的好看。